我先问一下，就是老师，您觉得学校的数位学平台好不好用？好，沉默是一种回答。还是我问同学比较准，好的。同学，你喜欢用学校的数位学平台吗？大多数的情景，同学用数位学平台有两个目的：第一个，老师规定要上去看教材；第二个，因为要交作业了。对不对？请问你平常闲闲没事会不会想到学校数位学习平台上去逛一逛？不可能，那绝对不是逛街的好地方，因为也看不到其他老师的。哦，所以大家都不太想去，那怎么办？所以呢，我们来下午看看 OneNote 有没有比较不一样一点。好，那首先其实你看呢、啊，事实上现在的教学状况来说，哦。真的，老师也蛮辛苦的。可是学生他也说我也很辛苦啊。但是两个好像交集点比较少一点，好、哦、比较少一点。那么我们在 OneNote 里面现在都强调翻转学习嘛？翻转学习除了说，老师的资料，前一波是重点在什么？请老师把教材数位化，对不对？所以我们以前不是有上过很多课，都是教导老师怎么样把教材。哦，变成数位啊，包括变成 PowerPoint 啊、Word 啊，然后最后就做网页嘛。可是老师会有个疑问啊，我又不是教网页的，干嘛我要来做网页？数位化为什么一定是网页？不是吧？您用的 PowerPoint， 您用的 Word 算不算数位化？也算啊。可是放到网络上，因为那个媒体不一样，所以有可能你放在网络上，它那个格式，假设你是用做网页的方式，你是不是要多做一个转换？但是重点是，常常格式会跑掉，你就说啊，这样很麻烦，我要重新弄一次。结果做了很多事都在什么相容性上面，在那边做调整而已，浪费很多时间。那么在 OneNote 里面呢，它有一个比较不一样的是，它基本上是跟云端的是整合在一起。也就是说，这个我就跳过了哈，我们后面看那个，在这里，它基本上是这个。跟云端是整合在一起的，也就是你放在云端硬碟上的资料，像我们早上你要看这个 Word 啦，看 PDF 啦， Office 档案 PDF 图片档影片档，你是不是都可以放在云端上面？你可以放云端硬碟，也可以放 YouTube， 那这样就变成您的教材，就变成您的教材。所以您只要有电子档案，那在网页上它就能够呈现出来，不一定说一定要把它转换成所谓的网页的格式，像早期的这种所谓教您做所谓数位教材的那种方法，哦，这样就比较简单。那今天也因为它放在网络上，所以有个好处，因为跟你的云端硬碟整合在一起，今天老师这个资料不共享的，或者说您觉得说这个资料已经不适合放在上面的，你就档案不是放在 OneNote 上，是放您自己云端硬碟，你随时把共享关掉，就跟他切断关系了，他有连结进不来，对不对？因为没有权限。那第二个，万一哪一天您觉得我想搬家了，您会不会有考虑数位学习平台搬家的情景？我用这样讲，可能大家感受不深刻。来，你有没有换过手机号码？手机号码再进阶一点，身份证掉了要重办。有对不对？有没有都很麻烦？还有一种更麻烦，改名字。搞不好你们同学中间有人是中间有改过名字的，有改过名字，请问你要办哪些证件？身份证先办出来，对不对？户政事务所，然后所有你的信用卡啦那些，通通全部都要再办过一次，是不是很麻烦？那一般我们用了一个系统之后，最怕就搬家嘛。那么你用的是，假设你的资料是放在您的云端硬碟上，那搬家没有什么困扰，不用什么汇出啊，反正通通都在你自己整理好了，只是你要换一个界面去把它放上去而已。所以这个是在 OneNote 的一个好处啦，好 ，OneNote 一个好处哈。那所以我们了解这样之后呢，这个是第一个，老师在准备所谓的教材的时候，你会比较方便。第二个 ，OneNote 里面其实早上您有看到，不是只有我的课程。对不对？还有很多其他的。当然，您如果想要看看别人的课程，或者是你想要看我的有没有
不一样的，您来这边，不管在群组还是课程都可以哈。群组的话，一般来说它是比较属于什么？比较属于就是互动性比较多的。好，我们一般讲叫班级的概念。那你打我的名字，你就会看到我有好多开放的课程。哦，等一下，你要发现这边，因为来看一下哈，我顺便跟老师说明一下。发现这边是看别人的，对不对？那群组跟课程，比如说您今天有加入我这个群组的，那您就不用再从发现找，这两个等于是你自己建立或者是加入的别人的，这样您了解了哈。左边的好，所以我在发现这边，我进到我们的群组，好，点下去，有没有看到很多我分享的？因为我只要我的研习的部分，假设公开研习，我就是像这样子，好像这样。那我的群组现在比较多一点啦、啊，我就100多个了，好100多个哈。那老师在备课其实也不难，因为这个都可以复制的，好都可以复制的。那您透过这个方式，如果假设你想要进入别的群组的话，请问行不行？你可以加入哦，但是要记得，来我就这边哈。如果你想加入别人的群，你就把它加进去啊，万一。反正会加入，也要会退出嘛。嘿，你要关门离开的话，你也可以把它退出，啊，也可以从这边把它退出啊，这样就可以。好，这个是在 OneNote 里面另外一个特点，也就是说，你今天不见得是只有什么，只有就是看一个老师的，上面有很多公开的课，你也可以一样在上面去看到。好，再来，我们来看这一个。这里，那么这边的话呢，我们在 OneNote 里面可以跟同学有比较多互动。我们现在上课其实有时候一个最麻烦，不管你是老师还是学生的角色啦，你会发现可能哎上课觉得好像老师都讲他的，啊你都听你的，两个交流的机会比较少一点。那我们 OneNote 里面这边会比较多，比如说你来看一下我们刚刚这个任务里面哦，哎我都有开放哦。所以您点这里有没有一个叫进度，你点开之后我们马上就可以看到大家的学习情形，有没有看到哪一个人看了多久？哦你看这个是老师吗还是同学？是刚刚去讲话的。哦就是你好，他还不错，他已经完成 10% 了，有没有？你看滑过来有没有看到这个，对不对？那我想看这个，这个是一个教材，我想看这个同学这个教材大家的学习情形，你也可以这样点进去。每一个人学习时间有没有都在上面？这里这里这里，这样子就看到了。嘿，那而且不只是这样子，如果是影片题我们还可以怎么样呢？哦，我为了让大家看得比较清楚，您可以来这边看。来我们往下走，这里是不是有那个叫做测验题，对不对？哎，不是测验题，应该是好，来来来，请大家先一起来看这一段影片，好不好？可以吗？好，我们请大家一起来看。等一下呢，我们看看说到底看影片的时候您会看到什么，大家的互动。好的，刚刚大家看过的，对不对？哈，我们来看一下这里，我把进度打开。哦，有没有看到很多人都有看的，对不对？好，重点是我们从上面。这个我把它点下去，你可以来看看这边哈。哦，哇，这位同学，他中无看就跳过我。这位同学不错，他有头有尾，有始有终，有没有？你这里还可以打开哦。哎呀，你看这一段看一点，看一点点，这样老师，你要把人家当掉也比较有依据吧？有没有发现影片里就有这个好处？它会自动帮您就是做记录，它看的都会。当然这不代表说看的就会，但是它代表的是什么？我知道你所看的那些段落，所以如果我们要出考题，我们就出他没看的这一点嘛。那我怎么知道他看到哪里？来，我这个可以打开，你看，
点开它，啊，这一段是吧？点到点下去，哎，我记得这里点下去会跳到那一段，哦，20分左右，你看这一段。好，谢谢大家。他看的是这里，谢谢大家，有没有？这样就下学期不用再来了。这样同学会不会害怕？这叫恩威并施嘛，雷公，我给你方便工具，而且其实平常我这些统计都是公开的，公开的大家互相提醒，不然你会被当哦，开玩笑的哈、哦，就是说把这些资讯公开出来，其实对老师对同学有没有帮助？有，除了提醒自己，也帮助老师了解你们，对不对？因为这样老师比如说大家你看，很明显大家要看前面，那老师就知道前面不用讲太多，不用琢磨太多，我就讲。主讲把重点放在后面嘛，这样是不是大家学到更多？好、哦，所以你可以像这样子去玩。那么在 OneNote 里面其实还有个特色是什么？就是可以做笔记。比如说您在看这个地方，我在看这个影片，你不只是影片，一般教材也可以哈、哦。我们在看这个影片的时候，哎，这里来，好，点进来。你在看这个，那我如果要做笔记。平常当然我们手写笔记可以。好，假设我看到这边，哎，我觉得这个我不太懂，那这是1分多钟，我就在这边，是1分19秒的笔记。好，我就按确定。是水了吗？当然不是啊，吸烟只是一个形容。好，那你笔记可以做很多个，好，很多个。可是呢，今天如果我已经看到这里了。或者你下次再看的时候，哎，我已经看到这边了。真的很认真耶，而且刚才的。好，但是呢，哎，笔记在这里，你就点它一下。来发表我的新发明神奇水。请问有没有回到1分19秒？这样你的笔记有没有跟着你的影片走？因为平常你手写的会丢掉嘛，但是跟教材在一起就是不是就不会丢掉了，对不对？那你可以有2个、3个笔记都没关系，当然你也可以随时修正。好、哦。那当然，如果有时候你恍神了，啊，你们会不会上课有时候会恍神？嗯，自动倒退10秒钟。哎，妈哭一点点，我这样比较好，这样有贴心嘛哈。所以你有没有发现，就是其实如果你有影片的话，是真的是很方便啦、啊。所以老师，如果你有录所谓的摩克斯，不要客气嘛。当然，这个前提就是您必须在 YouTube 上使用才行，或者因为它支援2个平台，一个是 YouTube 在台湾比较多人用的，另外一个台湾比较少人用叫 Vimeo， 但是在国外很多 ，Vimeo， 这两个都支援，好，这两个都支援，所以可以用。那您如果 YouTube 部分您不想要完全公开的，您可以按就是分享的时候设为知道连结的，跟我们那个云端一点意思一样。等于有点半公开的意思了、哦、现在很多摩克斯老师的那个教材也是这种方式，就是你用搜寻是不会找到完整的，但是你要知道那个影片的网址他才可以看，这样子、哦、所以这也是一个方式、哦、所以老师有没有发现真的教材还是有需要录，如果您录好了以后不用跟同学见面。好，下一次上课要上，你自己先看一下。那来教室，其实我们昨日翻转有一个很重要，就是来教室要讨论的，不是来上课的。不然每次都是老师讲最多，对不对？你看同学是不是很少发问问题？老师大部分都是自问自答。好，同学有没有问题？没有，对不对？很好，我们继续下去。可是这样一点都不好，因为没有问题才是有问题。真的真的，嘿，这。我反而比较怕那种是完全没问题的 ，OK， 所以 OneNote 还好玩吧？你看用我们这种方式，跟现在大家用的数位学习平台有没有点不一样？数位学习平台没有错，确实可以帮助，就是您现在一般在用也是很方便，可是就是没有像这边做到那么多。当然有没有别的平台也可以做类似的？有，也有，只是大多数都是付费比较多。好，付费比较多，所以我们介绍这个 OneNote 就希望说，哎，老师您可以看一看，搞不好他有机会可以让就是您在教学上或者同学您在学习上更加的顺利，这样 OK 吗？后面我就先不介绍，反正等一下我们还可以做很多测验，好，很多测验的哈，好。